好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他是可能应该有两三年了，那时候呢，就是走着走着呢，会突然好像眼睛一黑，或者是就是那个应该怎么讲呀？眼睛一黑还是什么？就是人要昏倒的那种意思啊。比方说要大便上的人啊，或者什么，就是人要昏倒，就是这种，但是时间比较短，大概几秒钟就可以了。然后这是一个症状，还有一个症状呢，就是回到家里面呢，就是那个心跳特别快，心跳特别快。按照他自己讲的呢，就是说好像，我们那个农村不是以前不是那个洗衣服的时候，不是有个捶衣服的东西的，那个捶衣服的一个木头嘛。我们这里江浙一带不是有这么一个工具嘛？那个衣服不是要打一下的，擦擦擦打一下那个木头啊，就好像敲击在那个胸部那个感觉，他自己描绘，就是有那么沉重，就是心跳快，然后重，然后这样的情况发生了以后呢，那他本身身体也一直很好，什么这个胃口也蛮好，人也力气也蛮好，什么睡眠也很好，但是他睡眠呢，他后来描述呢，因为他睡觉一直是一个姿势的，不换姿势的。那么所以说他睡觉的时候就像那个捶衣服的那个东西打在胸上一样，很难受，比较难受。那么去年的话，我们就找了，这边折耳医院吧，这边折耳医院去，医生他就建议做一个消融手术。他说就是你是叫房颤嘛，叫房颤，这个定义啊，叫房颤，做了一个消融术。然后一个是消融术，还有一个什么叫左心耳封堵术，说是那个封堵术的意思呢，就是说那个下来的那个血栓啊不会下来，就是说不会造成中风那种风险，把它减低那样。做了这两个术，一个是房颤，还有一个是叫左心耳封堵术。然后回来以后呢，应该说大大改善了，还是蛮好的。那个症状没了，那个心跳快那个症状没了。然后到今年，去年11月份做的手术，去年冬天嘛，去年11月份。然后到今年是现在是8月份，大概到6、7月份的时候又出现，就是头昏，最严重的一最严重，今年最严重有两次，第一次的4月份。在家里面，他说写日记的时候，在那里写日记的时候，突然就倒地了。然后我不在家，然后回来的时候呢，就看见头上到处是淤青啊什么的，头上有包。那么就是他说，反正就是倒地的时候就不知道了。然后后来慢慢他醒过来，到底怎么倒也不知道，就这么一个情况。那么到7月份的时候又倒了一次，也是写日记的时候倒了一次，自己控制不住了。然后平常的时候呢，会走着走着突然就晕了嘛，然后就抱着柱子啊，抱着墙啊，或者拉着人啊这种状况。然后每次嘛，每天后来越来越频繁了，每天说是有那么3、4次、3次、4次的样子。然后我们又在我们当地的那个医院里面住院，住院呢，医生建议说是装那个心脏起搏器，说是那个。不是一个动态心电图，背了以后是22个小时02分钟05秒，这个时间段里面心脏停搏的次数是339次。它的有个括弧，这个定义呢是，就是大于等于2秒，但是呢，不到2.5。那么在这个时间段里面呢，2.5停泊，达到2.5秒了一次，就是2到2.5秒之间的339次，2.5秒时间到的时候呢，这个呢是一次。那么他就建议，根据这个情况呢，他建议装心脏起搏器，而且他以前有个药在用的，他也停掉了，医生也停掉了，就是说他不敢用这个药，这个药用了以后，就是说估计心动过缓。然后我们后来，我母亲一听我们这里
做小地方做一手术嘛，他不放心嘛，他自己还是愿意做这个手术，然后又回来了。回来以后，我让我弟弟到杭州去咨询了两个医生。那个医生呢，他说根据你母亲的这个情况，所有的那些数据看，他说不建议马上做，就是有情况了再做。现在目前先就这样保守吧。Oh, 然后用要吃什么药的话呢，目前我还没有拿到方子。Oh, 因为一个医生呢他不愿意说这个话。Oh, 还有一个医生呢，我弟弟要明天才去，就是礼拜一周一才去。Oh, 现在才周一凌晨嘛。对，你先。我也很急嘛，所以说因为现在又开始了。出院的时候呢，婚这个情况解除掉了没有，大概好了那么四五天。然后昨天一次，前天一次，又开始了，每天一次，又开始昏了，就是昏嘛，就是风险很大了，就是有可能就，你万一不那个的话嘛，就麻烦了，就这样。这应该是心动过缓吧。好。出房在前面呢是过快，现在是过缓。你说。还有个就是不规律。然后我母亲她自己总结，因为她自己，也是以前是公务员嘛，对文笔这些东西她也比较重视。然后她自己总结四个字，她说快慢乱急，她说这四个字，我觉得她总结的蛮好。就现在心脏的那个跳动啊，就是快也有，慢也有，我知道了，急，这样。好，你说我也。你说我要解决这个问题，然后这句话。对，那肯定的，这个问题的话就生命性命有关了呀。对。现在生态也乱搞乱掉了，什么做房颤，继续再做房颤的也有，然后装起搏器的也有，然后不处理也有，观察也有，反正医生也乱掉了。就他们也搞不太清楚了。丈二和尚摸不着好了，就这样了。所以说我又想到老师这个事情肯定是不行的嘛。对，你说我要解决这个问题。我要解决这个问题，我要解决这个问题。好，就是说你呢说了两件事，一个呢是晕，还有一个心脏。现在呢我不知道这两个是同件事情还不是同件事，如果是同件事情就一起了了，如果不是同件事，看完了过后排完了以后才知道到底是不是同件事啊。然后实际上，不，你先，那您现在不，你不管他，你听我说啊。实际上，你说第一计划的时候，我看到了啊，我看到林健，你现在看我啊，听我讲，你不要想你的事情。就是你刚才说第一计划的时候，实际上你平时不要说那么长，你说我要解决我妈妈心脏的问题，实际上就可以了啊。你说第一计划的时候，我看到一个女的，站在一个人的前面，就这样。啪啪啪，从上面啪啪啪啊！你听我讲啊，听我讲，你看着我啊。一个女的，应该是站在你妈妈前面，啪啪啪，是从上面往上摔的，好像摔的时候，那个摔的时候就那个她你妈妈眼睛一黑啊，奔倒在那边了啊。第一个动作就是她是你妈妈站着啊，她在摔，把往下摔。算了两下之后，你妈妈倒在那边了啊，倒在那边以后，这个人呢，给你妈妈做心脏按摩和做人工呼吸器了，来抢救你妈妈了，阴间的啊，但是你要知道啊，阴间的人一过来了，阳间的人就出问题了啊，那个人来了以后，就在他你妈妈眼睛前面摔了一个，摔了两下子，你妈妈就倒地了。倒了地上以后，他那个阴间的人，他不知道你妈妈倒地的原因就是他自己引起的啊，就是那个阴间来的人啊，他居然跑到你妈妈那边，跟他心脏按压呀，难怪你说那个心脏上感觉有东西啊，是就是那个人在跟你妈妈按那个心脏啊，有时候还给他做人工呼吸啊，就像这人活人呐、按两下，哇，要呼吸两下，按两下，呼吸两下，如果阳间的人搞的话还行呢、阴间来的话呢，越搞越严重，越搞越严重。你现在知道了吧？是这样来的。知道是阴间的人啊。阴间的人在给他干那个心脏给他按摩啊。现在坏事了。所以说，
按的时候心跳就全乱了嘛。什么你说你描述的那一阵呢，就是被他按那个人按出来的啊，哎，那个人按出来的啊，啊，您现在看到了，您先不管他是谁，现在开始沟通。哎，你直接了当说啊，哎呦，你已经死了好几百年了呀。我就这样说就行了。哎，对对对，就是按你妈妈那个人呢，你就现在我告诉你了，一个人在按你妈妈。你对那个爱你妈妈的人说，哎呀，你已经死了好几百年了呀。哎呀，你已经死了好几百年了呀。哎，对，他不知道他已经死了，你知道吧，他以为还是活人，所以跟你妈妈高高兴在你妈妈前面会的时候，然后你妈妈碰上他，因为碰上死去的人嘛，碰上死去的人一来以后就人就倒地了嘛，阴间和阳间应该分开才对嘛，然后他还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，他以为活着嘛，活着，所以就跟你妈妈做人工呼吸安心，他不是越搞越糟，越搞越糟吗？啊，是这样来的啊！你要让他知道他已经死了啊！你说，哎呀，你死了好几百年了呀！哎呀，你已经死了好几百年了呀！哎呀，我知道你活着的时候，你在帮人家做好事呀。我知道你活着的时候一直帮人家在做好事。哎，但是人去是一个，死人和活人要分开的。死人跟活人要分开。哎，你不知道你已经死了。你不知道你已经死了。哎，你还在一直在治病救人呐、啊。你一直在治病救人。哎，你一直在治病救人。哎，对，这个人不是你家里的一个什么人呐、啊？啊，是。不是。哎，对，不是你家的人，是一个女的，人长得高高的，是一个医生，但她去世了很多很多年了，去世了很多年，她不知道死了，还在帮人家。啊，所以说呢，我们知道临牌的是见什么处理什么，见什么处理什么。哎，你继续对他说啊，你死了好几百年了。你死了好几百年了。哎，我知道你曾经在那个上海，在浙江，在江苏那边是很有名的。我知道你在上海，在浙江，在江苏是很有名的。哎，对对对，你到处在治病救人。啊，现在我看明白了啊！我刚才说这个人女的很高的嘛，很高的，我就跟那个人很高的，那个我就是说在现实生活中没看到女的那么高的，原来是那个外国人。嗯，对，那是一传教士嘛，传教士当中就有那个医生，就是这个是西医，你知道吧？这个是西医，当年来，哎，对。当年他来到中国的时候，中国还没有西医，只有中医。嗯。所以呢，这个就早年就相当于一段历史，就西医传到那个，传到中国来那时候的有这么一个人。嗯。哎，有这么一个人，他到处在帮人嘛，所以同你妈妈没关系，看到的人就去帮了啊，就是你妈妈碰到那个早就是碰到早年的传教士了，这个传教士呢又是医生。所以呢，那个人热心快肠的一个外国人，应该是美国人居多，应该是个美国人。然后呢，当年呢就跑到上海要建医院什么之类，就那个年代的。所以呢，他们到处这个传教士在那个上海、浙江、江苏那边在活动。然后呢，他已经去世很多年，他还不知道自己去世了，还在帮人家。人呢，往往去世的时候呢，还重复着，如果他不知道你死的话，他还重复着生前的活动。所以呢，因为他传教士到处在帮人嘛，所以看到你妈妈的时候，他这样，这第一个动作我不知道是做什么啊，这个动作我不知道他是美国代表什么含义，因为我第一次见到现实当中我还没同那些教会的人打交道，我不知道这什么动作啊，或者朝拜还是什么，反正第一个动作这样一来嘛，因为那个人靠近你妈妈了嘛。因为阴间的人靠近阳间的人，扒了就倒下来，阳间的人就倒了。哎，倒下来以后，然后他一看情况不妙嘛，就给你妈妈做，心脏，哎呀，人工按摩。所以你描述的那个症状就是后来那个就是人工按心脏按摩，哎，那要抢救他啊。但阴间的越抢救越不灵，越抢救越不灵啊。所以说现在频繁的一直在抢救。所以呢，你说像感觉一个锤子打在胸上，实际上是他的手在按压你妈妈的心脏啊。嗯，你继续对他说啊，我们都会记得，
哎，你说我们都会记得你的啊。我们都会记得你的，我们都哎，会记得你的。哎，你说当年西洋文化传到我们这边，你有很大的功劳。当年西洋的文化传到我们这边，你有很大的功劳。对你说这句话的时候，他抬起了眼睛就看你了啊，看你的时候手停下来，按你妈妈的心脏了啊，注意力转移到你这里，你通常在说话嘛，他注意力转移到你这里，就看着你了啊，就看着你了啊。然后你说西医能够传播到中国来，你起了很大的作用。西医能传到中国来，你起了很大的作用。哎，明白吧？他有两个身份。一个传教士的身份，所以你要从他第一句话说传播文化，哎，第二个身份是医生，你说那个传播了，那个西医到了这里，啊，他这么一说以后嘛，他已经不再爱你妈妈的心脏了啊，对，然后你要告诉他啊，那是好几百年前的事了。那是好几百年前的事。哎，对，然后你知道，现你说我现在知道了，你一直在帮助我们中国。我现在知道了，你一直在帮助我们中国。哎，但我知道你去世的时候连一块墓地都没有。但是我知道你去世的时候连一块墓地都没有。这他是去世的中国啊。没有人给他安葬。好，我们到了这里以后，我讲另外一件事呢，加深你印象啊，对后续怎么处理也能帮助你。北京大学，原来叫燕京大学，也是美国的传教士这一类的人建的，包括建的时候也有医学在里边。而这个人建的那个人校长叫斯图雷登，他把毕生的经验向美国贷款、捐款，搞了很多，在美国不断借钱，拿到中国来建了一个燕京大学，后来改成了北京大学。哎，然后呢，共产党执政的时候，就是在毛泽东上台以后，斯图雷登后来去世了啊，去世了，他有个愿望，想安葬在那个燕京大学校园，就是北京大学校园。哎，毛泽东就没给他安葬。还写毛泽东还写了一篇文章，别了斯图雷登，就挖苦讽刺这，不要说感恩了，那遇到同样的事，比较很类似的事情了，现在这次遇到的，也就你现在我就是说的那个位女士呢，是在杭州，现在是跑到就是杭州那边活动，应该你妈妈应该早就在杭州那边，应该时间应该待过了吧，或者就在做别的，哎，不要紧不要紧。这个人呢，平时在那个杭州那一带，上海、杭州、江苏，反正那一带活动的啊，哎，反正现在灵魂出来以后，他可以分散成好多的灵魂呢，可以分散的啊。当然，也有可能只有一个，也有可能分散的，反正他那个就碰巧碰上你妈妈了，在阴间啊。哎，现在我们知道了他的问题出在，就人去世以后，为什么说十百年、几百年还不知道？自己去世了呢，因为没有安葬，没有安葬就成了孤魂野鬼了嘛。孤魂野鬼就没有，他也没有人告诉他已经去世了嘛，他就所以在外面跑啊，就遇上你妈妈了啊。你现在这个时刻，你继续对他说啊，我会一直记得你为中国人民所做的一切。我会一直记得你对中国人民所做的一切。但是你后来不幸去世了。但是你后来不幸去世了。哎，中国人不懂感恩，连安葬这件事情都没做好啊！你说我很对不起了。中国人不懂感恩，连安葬这件事情都没有做好，真的是对不起了。哎，你说对不起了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哎，你说现在我给你找个墓地。现在我给你找个墓地，哎，我把你安葬好，我帮你安葬好。哎，让你长眠在这片你曾经奋斗过的土地上。让你长眠在
然后就是你想象到啊，请那些人把他安葬啊，想象到把他安葬好，安葬好，安葬好以后呢，安葬完了以后呢，他就安息了嘛，睡过去了，睡眠睡着了嘛。另外一个，他也不会在外面跑了吧？这样的话就不会，不会让你妈妈产生这个事情嘛。原来是这么一个事呢，原来是这么一个事啊。所以呢，我就是这一次呢，又看到了有一段历史啊，有一段历史。我又想起来另外一件事，当年呢，当年在上海的时候，要建那个协和医院，后来呢，上海那边呢没搞成，就移到了北京去了，北京的协和医院。所以呢，有那个时候，既有传教士，也有医生在活动，实际上是先到了上海，然后到了北京去的，但有一部分人呢，就留在那个上海、浙江、江苏在活动，传教加建医院啊。现在就是你妈妈遇到的就是这样一个人。对，现在呢，你把这个人呢安葬完了以后呢，从你妈妈身上灵魂已经离开了啊。那你现在呢，回忆一下，我讲的是同你知道的正常一对比的就对应上了。这完全有可能。你不是就完全可能就是这回事，因为我是个灵验档案上的。对，就是这回事。因为你同我讲了那么长的描述啊，描述那么长，我不好意思打断你。实际上我一般来说人说了以后，你说一句话就行了。我说你我妈妈要心脏病，解决这个问题就行。你说第一句话的时候，那个一个人在你妈妈前面摔已经出来了，然后你一直在说的时候，我好几次想打断你，叫你不要讲了。后来我想，我事情没交代好，但我打断也不好意思，所以呢，我就是听你讲，实际上根本不讲也不要紧。那么现在的描述，你原来告诉我说你妈妈眼前一黑倒下来了，然后心脏出问题了，就是那个人在他眼前那个手一招，阴间的来了，把倒下来了，倒下来以后，然后他在阴间。给你妈妈抢救，安心脏越搞越问题越大，越搞越问题越大嘛，因为阴间的过来了，明白吧？那还有个事情，我倒也跟你老师讲了以后，我倒又想起来了，那就是这去年开始，好像我母亲她那个膝盖啊，又经常出问题，就是膝盖不舒服啊，就是比方说坐在那里起来的时候就很别扭。这个事情是不是在这里我不知道，为什么呢？那个你妈妈那个是摔倒，是仰天摔倒的。应该是仰，其中至少有一次是仰天摔倒的，对的。对，因为刚才我看到场景里是仰天的他在那心脏的按压嘛，我是看的场景，我看的场景。但呢，是不是按压的时候你妈妈的那个膝盖那个人碰到了呢？还是磕到了呢？我这里就这次就没显示，没显示呢。你现在这样，你接下来观察一下子啊。你妈妈的心脏没啥问题了啊，但是如果膝盖跟在一起好，那么是同件事。就如果那个膝盖没好，那是另外的事。那要另外处理了啊。因为这个呢，你看今天我描述的当中没有说到膝盖的事。但是呢，他那个手酸的眼睛，然后按了心脏按摩啊，这是心脏按压，这是同一件事，同个外力引起的。所以呢，这个外力一离开以后，这两个症状跟他一起会好。难怪你说那个像个样个，就说像那个一个洗衣服的一个棒棒在打在他身上，直接一手按着，心脏按压抢救，你现在想得起来吧？是那个棒棒呢，就是因为他心跳快了以后就感觉砰砰砰砰的，就敲得很厉害。对，敲的地方还有一个，你说呢，感觉到那个，实际上这个人手在按他，那按的是很快的呀。对啊，你说很快，那个心脏按压的时候，心脏按压的是很快的，又让他心脏要恢复起来呀。这是阴间的，因为我阳间不需要给他按嘛，阴间的那个人看到你妈妈阳间倒在那边，不就给他去按去了啊？是这么一回事呢。所以这个阳间和阴间一对照嘛，那就是这样的呢。就是你不讲那么多的话，
你首先讲第一句话的时候，他就那个画面就出来了，我就强等着你等你讲完，然后就开始说的那个事了。那不，因为这个我这个倒我真的不懂。啊，没事，我只是说，只是告诉你一下，就是有这么一个情况。那么后面你要处理就有数了，有数了一个，你再告诉我是一个一句话说完是一个症状就行了，其他都不用讲。反正这也好，你就是对照着看，就也反正就是更明确。哦，原来是应届有个人在给他按心脏的，所以按的砰砰跳啊。所以说，是那这样就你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对，我处理的事情就是让外力离开啊。这个你帮他安上了以后呢，那个，就是你离开了啊。离开以后呢，我给你做个作业啊。一个呢，你查一下叫司徒雷登，对，那个接那个燕京大学的，然后呢，那个你查一下当年到中国来的那个传教士，尤其是在上海、浙江、江苏那一带活动的，那个历史上呢，有时候写的不一定完全准确，但我看到的场景是不会错的，那么你就记得这段历史呢。那个老人家就是到应届来跟你告过的一个女的，来按你妈妈心脏，就是她就不来了，记得她，因为大家把她忘了嘛，也没有按她忘了她才找来的啊。行。就这么一个情况，是这么一个情况啊，你不排永远想不到，永远猜不到。永远猜不到。那确实要感恩，确实要给她安葬好。对，因为。不管怎么样，他们千里迢迢，不是对的，应该说千里迢跑到中国来传教之类的话，你至少去世了以后给他安葬下，应该住的吧？那个司徒雷登呢，留下了一个北京大学，燕京大学后来改名叫北京大学，最后又是要他有个愿望，安葬在那个中国校园里面，这个愿望都没给他实现，后来也不知道是不是后来给他安葬在杭州了呢？你到历史上查一下，很可能就后来安葬才前几年杭州愿意给他安葬，好像有这么一个事，所以呢这里对，所以呢这里不是说莫名其妙有的关系啊，因为那个到这个安葬在杭州司徒雷登之类，是不是那个到我再事后我们再查一下子啊，好的，那就这样了啊。就是不能忘掉。历史不能忘掉。历史不能忘掉。有时候。而且要感恩。对。你那个人家做了事情以后，你没感恩的话，那个几百年过去还人家会找上门来的。是。这为什么找到你？我也学到不。这里边呢，这里边为什么找到你妈妈什么之类的？现在我们不知道，我瞎猜啊。我瞎猜，应该你妈妈的前辈啊，应该你妈妈的前辈应该碰上这样的传教士的。那个，对，我瞎猜，这个后面我不当真了，因为我没看到画面，只是瞎猜啊。就是你妈妈的前辈，不是你妈妈，你妈妈上几代，就是那个年代的人，估计已经看到过。然后呢，他这一次过来呢，虽然说那个无意当中找到，应该是有意的，他是事后说出来嘛，不知道感恩什么之类的话，也可能就是你妈妈当年得到了一点什么好处什么之类的，因为呢，教会经常发一些吃的，发一些用品之类的，这个我知道，早年到中国来也是发的，发了以后呢，后来那个他没人给他安葬的时候，他也不高兴的嘛，那就找到你妈妈了，不是找到你妈妈一个人。可能找了很多人，但是呢，你是碰巧，因为你今天临牌了，你就知道了这件事。你没有临牌，永远不知道有这么一个事。然后呢，我们复习一下那段历史，复习了这段历史，记住以后呢，他就不会往你身上和往你的女儿身上跑了。不然的话呢，他这种讨债很隐性的，因为你当年只是拿了一个可能一个面包或者什么之类的。但是他后来因为没人跟他安葬，可能他就真的生气了，那找到你妈妈，那你妈妈妈妈年纪大了以后，他还是没人记得他，他就可能找到你了，然后又找到你女儿了，现在你今天住了以后呢，他就不会妄下再妄下
糟了。所以人家说那个遗传病，遗传病，到了一定年龄以后，哎，好像得病了，人家都说这个规律的。人家在上一代讨债没讨到一个，到下一代上面去讨去了，哎，然后就出问题了，是这样来的。哦，你的意思，病是这么来的？哎，对对，不是基因，不是基因，哦，不是，哎，也不是遗传，哎，是一个外因。因为我看住了就知道了嘛。嗯。哎，那个，我今天啊，反正你，那我花点时间。哎，跟你讲一下子啊，原来呢，我处理了，哎，刚才我不是讲了一个我远程临牌吧？我远程临牌的那个是成功了以后，我处理的第一例，我讲给你听啊，就成功以后的第一例，是山东的，一个人，他呢找我呢说他那个丈夫呢得了那个果肉瘤，就是一种癌症了，主腿上。要说医生要给他做那个骨髓移植，要做三次。然后呢，他们那离婚了，已经啊，离婚了。后来呢，他那个女的呢，听说她的那个丈夫在外面买一天啊，就买一颗药就500块钱，一粒药啊，德国的，一粒药就500，这一天吃一个，一天吃一个，就光药这个上面要500。他说这样，他也知道治不好，他说这样不是烧钱呐、啊，他就悄悄的找我临牌了。找我临牌的时候呢，我一看那个有一个人啊，上了朝鲜战场，被美国的飞机轰的狂轰滥炸，那个把那个主腿，给搞断了啊，炸弹了主腿啊，那个炸弹了以后断了以后呢，骨头纱布裹在腿上啊，左边，那个人呢，那当时只有17岁半，我当时说了一句话，哎呀，我说这个人好，现在很后悔去了朝鲜战场，你一般来说当兵都18岁以后的事嘛。他17岁半就去了啊，他自己想去，现在后悔了啊，腿都炸弹了啊。他说了一句话，他说临死的时候，他说我好想做一个小学校长啊。他觉得那个年代那个在胸部比两支钢笔啊，觉得很神奇呢。我说到这里的时候，那个女的说了一句话啊，我的公公就是小学校长。然后在29岁的时候。主腿截肢了，哎，你那这么一说，你看，他的公公29岁的截肢了，现在人的儿子了，儿子那边的腿也坏了啊，哎，明白了吧？先，他没告诉我这个事，我只是告诉说有个人好想，那他愿望想做那个小学校长，觉得两支钢笔别在那边很神气。这个人是谁呢？是公公的舅舅，就是丈夫的舅爷啊。死在朝鲜战场上了，离婚没回来。死在朝鲜战场上以后呢，后来，几十年以后灵魂就回来了，附体到他那个，公公身上了啊，那个女的公公身上。他公公就不知道是他灵魂回来了嘛，就没了结嘛，就是没沟通上，就一直不知道是谁嘛，这截肢。就是29岁的时候，这腿就截肢了。28、29岁的时候，现在儿子差不多28、29岁，腿同样出问题，叫果肉瘤，医生诊断为叫说给他移植什么之类的。后来我临牌的这个意外发现，我说今天晚上他会打你电话，虽然离婚了，打你电话他要复婚了啊，有一些事情在。后来真的是那样，后来也复婚了。这个腿也没有搞移植之类的就掉了。那你这些所说的遗传，实际上是他那个这一例当中就是他的舅爷回来了。死掉的舅爷的死在朝鲜战场的灵魂回来了。所以上一代的人没了结，没破解开的时候跑到下一代来了，是几十年以后就跑到下一代来了。现在今天你妈妈这个事情了结了啊，破解开了，你也知道了，也重温一下这段历史时刻，他就不会再找你了。也不会找你女儿了，明白吧？所以临牌的意义，不在于解决了一个人，有的事情往往是涉及到好几代人了，但是隐性的啊。这今天我没看之前不知道，一看我知道了啊。实际上这一次你绝对得要帮你妈妈做这个事，实际上是救了你自己，也救了你女儿。后面以后就没问题了，她不会跟着你们家了。谢谢老师，不用谢啊，好，那就这样了啊。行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，哎，好的。
好的，谢谢啊，那不用谢，哎，好，再见，哎。